从事中医的10几年里，其他方面不敢说，在带娃方面，刘姐一定是一把好手。2个宝宝也是靠这点，比别家孩子都体质强。现在像孩子有个小感冒，然后小咳嗽，吃多了积食，吃坏了就拉肚子啥的，我都是按照我中医育儿的法子在护理的，好得快，也不怕对体质不好。最近朋友圈子里好多宝妈都在说孩子们最近热得上火了，然后感冒咳嗽了好久，吃了好多咳嗽药都好不了，孩子咳得睡不着觉，宝妈们都揪心了。我做育儿师，最看不得孩子们因为宝妈宝爸护理不当，把体质搞得越来越不好，就立马在圈子里给了这个方子。才3天，那些宝妈就纷纷说孩子们咳嗽总算是好了，不咳了，胃口也好了，晚上也终于睡得安稳了。行，刘姐就好人做到底，今天趁着不上班，也在这把这个好法子说一说，有相同困扰的家长们可得仔细看好了。蜂蜜柚子皮水清热止咳化痰。食物：柚子皮，蜂蜜3岁以下的孩子用冰糖。1. 柚子皮洗净，去除里面的白瓤。2. 将柚子皮切成丝。3. 锅中放入适量水，加入柚子皮丝，大火烧开。4. 转中火煮，加入适量蜂蜜，3岁以下的孩子用冰糖，煮5分钟。5. 煮好的柚子水放入玻璃容器中，冰箱中密封冷藏，可以放1星期也没问题。做好之后，泡点温水给咳嗽的孩子喝，喝2到3次便不再咳了。当然期间我是尤其注意孩子的饮食，要避免辛辣食物、寒性食物，不然会前功尽弃的。其实平常我也会泡点给孩子当饮料喝，甜甜的，让孩子都挺喜欢，又起到润肺的作用，提高免疫力。其实孩子有不舒服的，像是早上起来口臭严重，睡觉踢被子打呼噜总是反反复复拉肚子、咳嗽，而且咳嗽总是有痰，拉的粑粑是绿色的，总是不爱吃饭挑食好多毛病。护理方子都简单，不怎么需要动脑子就能看懂的方法。宝爸宝妈也知道，越小的孩子越不能长期依赖药物。其实简单的食疗也是超好的，希望方子有能让家长们看了做了也对宝宝好。体质好不生病都是做妈妈的，自己是育儿师多知道一点，好多妈妈育儿误区多，长久下去对宝宝是不好的，更让人焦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